好，大家好，我是老高，咱们今天来讲洗脑系列影片的第一集错觉。洗脑是一个很复杂的话题啊，里面涉及到很多的内容，今天呢只是刚刚入门啊，一点点我们会深入下去。是一门学科，这是一门最重要的学科。我超想听这个。是吗？啊，其实在很久以前啊，我们那个意识的影片里提到了一个错觉现象，叫奇斑暗影错觉。 AB 两个块呢看上去颜色是不一样的，但其实颜色是一样的。当时我们来解释这个问题，就说有可能就是我们的潜在意识太强大了，就是大脑认为它就是这样的，所以不管我们想不想把它看成一样的，看上去都是不一样的。那么像这种我们主观意识和客观事实不符的情况，也就是所谓的错觉，对我们的现实生活有怎样的意义呢？而且这种错觉会对我们的生活产生怎样的影响？那么在这个问题上，有一个非常有名的专家，他就是美国著名的心理学家经济学家丹·艾瑞里。心理学家经济学家就好像是洗脑。对对对，他主攻的专业叫做行为经济学，就是研究人类的心理现象在经济学中的作用。反过来控制人家。对对对，反过来利用人的这种心理去控制人的经济行为，不犯法呀？这是一门学问。他一生都得研究这个问题啊，就是这种脱离了我们主观意识的不合理的认知错觉，对我们人的现实意义。他说这种错觉在我们现实生活中非常常见，总在有意无意地影响我们的判断，所以呢，通常我们做出的选择都是被这些错误的信息诱导过的。也就是说，我们做出的选择大部分其实都不一定是对的。换句话说，就是我们做出的这种选择和判断往往不是出于我们的本心本意。即使我们认为我们是真的自己做出判断，但其实并不是。哦，算命就是。是吧？就是他诱导我呀。对对对，就是这种的啊。但你又感觉不出来，你就觉得他说的都对。首先呢，我们平时获得的信息，比如说眼睛看到的、鼻子闻到的、嘴尝到的这些信息啊，都是经过大脑处理的，所以都不一定是客观事实，甚至可以说大部分都不是真实。大部分都不是。对，为什么这么说呢？就是我们刚才看的那个奇斑暗影错觉，这个错觉来自于我们的视觉。视觉是我们人类收取信息的最主要的手段，我们每天获得的信息的80%以上都来自于视觉，所以我们人类就是一个视觉动物，没有视觉我们是无法生存的。在人类社会里还可以，我们互相帮助，像盲人他们还是可以生存的，但是在自然界里，如果我们没有视觉死定了。也正因为我们如此依赖视觉，所以我们的视觉功能是非常强大的，我们这套系统非常的完善，非常先进。那么这么强大、这么完善、这么先进的一套系统，居然很容易出错。你想，我们并不强大的听觉、触觉、味觉、嗅觉出错的概率能有多大？而且视觉上这种错觉啊，还是有机会发现。就是我给你对比一下啊，你才知道啊，你看错了。但是听觉也好、味觉也好、触觉也好、嗅觉也好，可能你发现的机会都没有。所以我们每天收取的大量信息啊，有可能都是错的。就算视觉的话，有的人就觉得，我就觉得这个好看，有的人就觉得不好看。这个主观判断是吧？我一会儿给你讲，其实你觉得好看呀，并不一定是你觉得，是有人可以让你这么觉得。谁？今天就要讲啊，不要紧张啊。那我们每天就把这么多不知道是真是假的信息收集来了之后，根据这些信息做出了判断，就很难保证是对的。而且最关键的是，你根本就不知道自己做出了错误判断。这样说你根本都不知道自己做出了判断。哎，其实也有可能。我接下来就要讲了啊，这个艾瑞里举了一个例子来说，怎么像失禁了一样？对，就是这样。你根本就不知道你自己做出了判断吗？这个艾瑞里举了一个例子啊，来说明人的判断是有多么不合理。他说他曾经看过一份数据啊，就说欧洲各个国家愿意捐赠器官的人的比例，现在我们那个驾照后面啊都有这么一个栏儿，就说你是否愿意捐赠器官，就是一旦发生事故，医生觉得你已经救不过来了，就可以立刻用你的器官去救其他的人。那么你只要签上字，就说明你愿意捐赠。哎，就是这样的一个统计。这个数据显示啊，欧洲各个国家他们的器官捐赠问题上出现两极分化。丹麦、荷兰、英国和德国人大部分不愿意捐赠器官，愿意捐赠器官的人的比例不到20%，就十几。而这个奥地利、比利时、法国、匈牙利、波兰、葡萄牙、瑞典这些国家愿意捐赠器官的人几乎达到了95%以上，很多国家人甚至都100%。为什么会产生这种两极分化呢？通常我们看这样的结果会认为它一定是由于各个国家的文化不一样，
像奥地利的法国人，他们可能比较有奉献精神，比较有社会责任感，所以他们可能愿意捐赠器官。而德国人、英国人，他们可能比较保守，就不愿意捐赠器官。会吗？是吧？感觉有点怪怪的。那有可能是因为宗教理由啊，就是有一些国家他信奉的宗教就不允许捐赠器官。你身体是神造的吗？不能够随便捐赠。那有一些国家的宗教呢，就鼓励人们捐赠器官，你能救一个是一个，所以就产生这样的结果。但是这个艾瑞里研究了这个图表和一些国家的数据之后，发现啊，很有可能不是这样的，因为啊，有很多明明宗教和文化非常接近的国家，他们做出的选择也完全相反。比如说啊，德国和奥地利这两个国家就是接近的简直不能再接近，就像一个国家一样。但是这两个国家完全相反，德国愿意捐赠的人只有12%，而奥地利达到了100%。还有呢，就是丹麦和瑞典这两个国家，在古时候就是一个国家，完全没啥区别。但是呢，一个4%，一个86%。荷兰和比利时也是这样的一种感觉啊。这么说来，就和宗教和文化一定没有关系。那么是不是因为政府的鼓励呢？就比如说哪个国家的政府比较鼓励大家捐赠器官的话，这个国家人民就比较响应，然后大家都捐。然后这个国家呢，可能政府不太管，大家就不怎么捐。这里边啊，政府最积极鼓励大家捐赠器官的是荷兰。荷兰呢，为了鼓励大家捐赠器官呢，挨家挨户发传单发资料，但是荷兰只有28%人愿意捐赠。我产生了逆反心理、啊、对，也有这种感觉了，是吧？哎，那也就是说这跟政府的诱导也没有关系。那究竟是为什么？艾瑞里认为这几个高比例国家一定是做了什么很特别的事情，让他们的人民啊愿意捐赠器官，而这个东西的效果比政府的宣传、比宗教、比文化都更好用。后来呢，他发现这个秘密，这个秘密啊，就在这个捐赠的同意书上。这两个不同阵营的国家，这个同意书是不一样。捐赠率比较低的国家的同意书上说，如果你愿意捐赠器官，请签上你的名字。大家都不签，所以都不捐。而捐赠率比较高的国家，同意书上写，如果你不愿意捐赠器官，请签上你的名字。大家都不签，所以都捐。我这么一说的话，大家肯定恍然大悟了，或者有些人已经想到了，是吧？但仔细想想，这个事情蛮奇怪。因为啊，比如说我们从早上起来到晚上睡觉之前，这所有时间我们都认为我们所有的行动、我们所有的行为都是我们自己做出来的决定，包括这个捐赠器官的事情，我们签不签字其实都是我们自己做出来的决定。但是我们为什么就选择了不签字的那个结果呢？也就是说，没有签字的人肯定也有很多，他不想捐赠器官，他没签而已。也有很多人可能想捐赠器官，他也没签而已。所以这个结果完全不能体现出人们的真实想法。这个陷阱有点这种感觉，是吧？其实只有真正在上面签字的，不管你是签字愿意捐还是签字不愿意捐，签字的人才是真正的决定了自己的意愿的人。只要没有签，就代表你没有决定自己的意愿。那么你自己既然没有决定你的意愿的话，但是结果已经有了，说明设计这个同意书的人利用他的设计帮你做出了决定。就是设计了我，没错，你被他设计了，对吧？你中了他的圈套而已，对不对？但是你并没有感觉到你中了他的圈套。像这样的事情在我们现实生活中到处都是，就是我们以为我们做出了决定或者没有做出决定，但其实已经出现了和我们意愿相反的一种情况。有的时候在网上买东西的时候，他就自动都给你打条了之类的，是吧？你还要仔细看看，把那条勾掉，对不对？也就是说我们的很多意愿其实是被人操控的。当然肯定很多人会想，就说捐赠器官这个事情可能对于大部分人来说并不重要，反正已经，对啊，反正是你死后的事情嘛，对不对？啊，这个事情不重要到都不值得你拿起笔来签个字，所以才没签。换句话说，就是一堆鸡毛蒜皮的事情我们就不理了嘛，对不对？但是啊，艾瑞里认为其实恰恰相反，并不是因为这些事情不重要，而是这些事情特别的重要而又特别的复杂，我们并不知道选什么是对的，所以我们就放弃了选择的这个机会。当人认为选项特别复杂，自己不能够选择正确的时候，人们通常接受默认选项，这是人对于默认选项的一种依赖，这没有心理压力。他又举了个例子，就说有一个旅游公司搞活动，说这个周末去罗马旅游，我们包住宿和饮食，还有另一个线路是去巴黎的，我们也包住宿和饮食。那么这个广告打出去之后啊，就很多人来参加这个活动，有人选罗马，有人选巴黎。后来啊，他们又追加了一个选项，这个周末去罗马旅游，我们包吃但不包住。三个选项分别是去罗马旅游包吃包住，去罗马旅游包吃不包住，去巴黎旅游包吃包住。他们发现人们的选择突然发生变化，在没有这第三个选项之前，去罗马的去巴黎是差不多，但是当出现了去罗马旅游包吃不包住这个选项之后，人们普遍倾向于选罗马，
包吃包住。其实他们追加这个选项是完全没有意义的，是一个明显不会有人选，这个不会选的选项却影响到了巴黎，这是一个很奇怪的事情。就是说去罗马包吃不包住这个选项衬托了去罗马包吃包住是个特别优惠的事情，所以人们倾向于去选择这个更优惠的，甚至觉得比去巴黎更优惠。还有一个非常类似的例子，这也是个真实的事件啊，就是他有一次发现啊，有一个叫经济学家周刊的杂志啊，上面登了个广告，说你订我们这个杂志啊，如果订电子版的话一年$59，如果订打印版的就是真的有书的，哎，一年的$125，如果两个都订的话一年$125。那肯定是125这个。哎，那不对啊，那还是贵了。电子版59，打印版125，两个都选125。他看到这个广告就觉得很有意思啊，于是打电话去报社说，你们为什么要推出这样一个广告，明显中间那个选项没有意义。然后这个报社推来推去到最后都没给他回答，然后把这个广告撤下去。他就觉得报社在这里边做了手脚嘛，于是他就用这个题去问他的学生，他组织了100个学生说你们选哪一个，结果呢有84%的学生选择我两个都订，有16%的学生选择订电子刊物，哎，没有人选择打印刊物125的。那么中间这个选项明显是莫名其妙的，没有意义的，能不能去掉呢？他就把这个选项去掉了之后又找了100个学生测试了一下，结果呢有68%的人选择了电子刊物，刚才是16%，这次变成了68%，然后有32%人呢选择两个都要。他说中间这个选项看似完全没有意义，人都不会去选，但是就因为它的存在造成了前后两个结果完全逆转了，也就是说中间这个选项能决定你究竟选哪一个，这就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心理策略。那也就是说其实你做出的选择并不是你做出来的，而是由他给你的选项做出来的，对不对？你完全没有根据自己的想法去定嘛，也就是说很少的人能够真的听自己的话，听自己的内心去做出正确的选择。其实这个事情还说明一个问题，就是人啊根本就不知道自己想要什么，也不知道自己喜欢什么，有可能根本上是不知道。我们会被默认选项所吸引，我们会被没有意义的选项所吸引，我们会被别人的选择所吸引。那么我说大家不知道自己喜欢什么，肯定会有人说，哎，我觉得我的喜好是很确定的，比如说我喜欢哪个男孩子，喜欢哪个女孩子，我对他就会一见钟情，我就喜欢这个型的，很确定，我知道我喜欢什么型。但是如果他是一个特别不人气的女孩子或者是男生的话，你可能也不会去选，是不是？啊，但是有些人不这么觉得，他就觉得我就喜欢这个类型，那个类型我就不喜欢。哎，对于这个问题啊，艾瑞里也做了一个实验，他找了两个帅哥的图片啊，当然这个帅哥的图片是假的了，一个叫 Tom， 一个叫 Jerry， 然后让大家选你更想和谁去约会。当然呢，有一部分被测试者呢收到的是三个头像的图片，中间呢分别放上了被丑化了的 Jerry 和被丑化了 Tom。 看到两个图片的人啊各有喜好，大概50%选了 Tom， 50%选了 Jerry。但是看到了三个头像的图片的人啊，如果中间有丑化的 Jerry， 大部分人都会选择正常的 Jerry， 而如果中间有丑化的 Tom， 大部分人都会选择正常的 Tom。 原因就是中间这个被丑化的样子烘托了正常的人的美丽，以至于他会比另一个选项更好看。他说这一点非常有现实意义，比如说你想在异性面前获得好感，切记找一个不如你的朋友一起带去，他会突然觉得你特别有才华，特别的好。你千万不能找一个比你什么都强的人，你就完了，他会觉得你什么都不是。反过来说，如果有人愿意找你去当电灯泡，你就要想想他的目的是什么。他说这里边有一个关键点啊，就是说你们两个长得完全不一样也不行，不同类型也不行，必须有一些共同点，比如说同样的岁数啊，同样的年龄啊，你的朋友明显老啊，驼背啊，是不是？方啊，方啊，脸大呀，结果你各种好，那就马上就把你衬托的完美白马王子。这也就是人为什么会痛恨比自己优秀人的原因，这种痛恨来自于潜意识，就跟你差不多，可是比你优秀，对，绝对的比你优秀，他也不会恨你。对，我们都住在一起，我们都在一起上课，一起生活，一起学习，有的成绩好，有的成绩不好的话，成绩不好了会痛恨成绩好的人。那么为什么会产生这些现象？是因为啊，人是一个比较的生物，人看待每一个事情，做出每一个判断都需要通过比较。人为什么一定要比较呢？也有两个原因。第一个呢，就是人内心深处不存在绝对的原则。有的人如果说他非常有原则，你可以问问他，你的条件是什么？没有个一二百万我不会出卖我老大，就是这个道理。
第二个呢，就是人不具备判断事物价值的能力，任何事物我们都无法直接判断它的价值，所以我们会去比较，通过比较来判断东西的好坏，因此我们会认为贵的东西它就好，虽然我们并不知道它为什么贵，这也就造成了我们为什么会拼命的想赚钱，因为钱是一个很好的度量衡，我们不知道哪个老公好，挣得多的就是好。那不对呀。是吗？钱不是衡量一个老公的标准。是吗？一开始是在结婚之前，对，因为那个时候你并不了解嘛，人们对于不了解的东西通常就用贵贱来衡量，还有一个衡量条件就是年龄，哎，我们通常认为年轻的就是好，年老的就是不好，这是我们内心深处的一个标准，是男人内心深处的标准，可能是吧。女人正好相反是吧。现在20多岁的男生他拼不过40多岁，那是因为钱的标准。对。那么我刚才说的这些研究啊，这些现象都属于行为经济学领域，这个行为经济学就是研究人的心理和经济之间的关系，从而呢通过心理来控制人的经济行为，就是诱导你花钱。爱马仕就做得很好，是不是？那么最常见的比如说打折，这个东西卖的便宜没人去买的，你会觉得不好。对，他必须卖一高价，一打折你就会觉得这个东西又好，你还赚到。我不这样想。是吗？他一打折，打折你都不接受是吧？不是好东西了。对，你那个是另一个经济现象啊，就是说只要把它价钱翻倍就能卖得出去。因为大家并不知道好坏，无法判断事物的价值，只能通过价钱，你只要卖得贵我就觉得好。我怎么才能从这个坑里跳出来呢？这样能跳出来就不是人了。是不是？不过我通过这样的介绍，大家了解这个事情了之后呢，可以尽可能减少这种诱惑，减少被骗的可能性的。不过这种东西是很正常，人家不是骗你，对，这是一种很正常的经济行为，合法的，合法的是吧？嗯。还有呢，就是赠送，买一送一。哎，很少有人会认为这个东西本身的价值就是原先的一半，他们只会觉得自己多获得了一个。所以这个艾瑞里说，人比想象中的更没有判断力。其实我们的大部分的选择都是被操控的，被安排好的。像这种人的行为被经济学所利用的效果啊，能有十几个。以后呢，我们会在这个洗脑的系列影片里陆续介绍给大家。这只是一种经济行为。对，这个等你学会了之后呢，你就不仅仅是受害者了。